黑色保时捷离开停车场，紧紧贴前方旧车，让离场记录被消失。接着马上猛踩油门从基隆催去屏东。没过多久，车主立马报案失窃，谁也想不到这竟全是一场诈保疑云。 价值360万的保时捷凭空消失，保险公司理赔了高达277万给车主，怎么想怎么怪，请求侦查。警方这才发现车主不但失窃13天后才报案，报案时脸上丝毫不紧张，却急着要失窃证明。拿到手后，立刻向保险公司申请理赔277万，但开走车的就是他的朋友。 穿帽T、戴登山帽口罩，全身包紧紧，这名只露出眼睛的诡异男子就是车主朋友。警方持搜索票上门查扣作案变装工具，他才终于坦诚犯案。警方特地雇用拖吊车千里迢迢南下屏东，把这被消失的保时捷运回基隆。证据透：一、触犯刑法、诈欺、窃盗及伪造文书等罪嫌。 将犯嫌两人移送基隆地检署侦办。远警抽丝剥茧，终于找回300多万名贵跑车，将诈保犯嫌送办，结束这场横跨420公里的最遥远寻车之旅。记者朱丁荣、叶伟林、黄玉兰，基隆报道。 科普一下哦，水神呢跟病毒呢，还有细菌在打架的时候呢，会变成什么？变成水，没有残留任何的污染性。那一天使用个百至千次，其实也不会伤到你的皮肤。那家里有小孩的、孕妇的都可以很适用。哪里买得到水神生成机？请上快点购，输入我的推荐代码就会有折扣哦。